早知道就不让你搬出来了，都不懂得照顾自己。你还好意思说呢？要不是因为你的话，我会淋雨吗？不好意思。你要是现实生活中有现在的十分之一温柔，就可爱。我一大男人又那么可爱干嘛呀？你不可爱哪有人爱你啊？你想孤独终老啊？江大博主这是在担心我吗？嗯，别动，亲都亲过，摸一下怎么？这是我的梦，我想怎么摸就怎么